晚上欢迎收看今天的台视晚间新闻，我是林一如。我国在今天呢又新增了16例的武汉肺炎确诊个案，其中14例是境外移入，2例是本土感染。那么其中呢，案322特别受到关注，因为他是一名台湾师范大学的学生，在26号出现了发烧、咳嗽等症状，到诊所就医，因为他的症状持续都没有缓解。29号到医院诊断有肺炎的情况，收治住院。在30号采检通报，31号确诊。经过疫调，初步掌握接触者共13人，而台师大现在也紧急启动了应变措施。那慢慢走过去就可以量体温。每一位走进校园的，不管是学生还是老师，通通要过体温这一关。校方格外谨慎，因为校园内出现确诊案例。按322发病以前，学校及宿舍为主要的活动地，目前初步掌握接触者共13人。主要活动范围在校园、宿舍、通勤也搭校车。因为按322本土案例是台师大20多岁男大生，在26号时出现发烧、咳嗽等症状，到诊所就医。因为症状持续，29号到医院后诊断有肺炎情况，收治住院。30号医院采检通报，31号确诊。都是没有去上课，但是有去找了一位教授交作业。周五的时候有去上课，其他都在宿舍。只是这位大四生没有出国史，也无跨校选课，生活单纯规律。那怎么感染的还得查，而校方也紧急因应。有关相关案例的这些的课程呢，我们全部都改成线上，而且是远距的弹性的一个课程。比较有接触的一些学生，我们全部都已经移出了宿舍。在春节的期间，我们会做全校的大消毒。校园消毒部分，早上、下午至少各1次。而确诊同宿舍室友3人移到单人房隔离，部分课程采停课不停学，启动远距教学。为了稳定师生情绪，校长发出公开信，说明校方处置措施。个案主要在校园活动，初步掌握13名接触者，确切人数是否再增加，就看后续追踪速度。记者陈永林、凯军台北报道。